为了帮助台湾防御升级，美国严拟提升对台的军售交易案。详细的内容，我们交给特报主播林荣安。好的，主播，各位观众，我们带您来关心哦。今天大家都在庆祝这个台积电在美国亚利桑那的这个工厂的移机典礼，但其实呢，这也凸显了地缘政治的风险现在正在急剧升高。而为了帮助台湾的防御升级，根据彭博社报道呢，美国打算要升级对台湾的军售交易案，出售100枚最先进的爱国者三型防空飞弹，总额高达了$8.82亿。好，这款爱国者三型的增程型飞弹，特别的是用于防御战术弹道飞弹、巡弋飞弹，还有空中威胁的小型高度敏捷的动态杀伤拦截器。而根据我国国防部的规划，将会在2025年、2026年分批来交运跟部署。那么届时将能够增加台湾的飞弹防御能力，以及捍卫领土完整性、吓阻区域稳定威胁。那么与此同时呢，白宫也表示哦，拜登政府会持续跟国会合作研究如何强化吓阻，以防台湾地位发生任何改变。而事实上呢，澳洲跟美国的两边的这个防长会议也展开了，这是澳洲的国防部长马勒斯5号在美国华府跟美国防长奥斯汀举行会谈，会后他们共同发表声明，双方一致认为呢，当前世界局势就是二战结束以来最复杂而且最不稳定的时候，所以美澳将要加强双边的防务，包括了作战军队部署还有国防技术合作，就是要力抗中国破坏稳定的军事活动。而事实上呢，在今天呢，更加入了英国，也就是呢澳英美三边首次的部长级实体会议。那么今天呢，也要在华府登场，主要是就提供核动力潜舰的技术给澳洲这些相关事宜来进行磋商。而另外一方面，我们来看看哦，其实中国的武统能力进程已经开始倒数计时了。这是美国国防部发布一个最新出炉的中国军力报告指出呢，习近平为了扩军计划已经制定解放军三步走的战略，包括2027年要实现建军百年奋斗目标，2035年基本实现国防和军队现代化，2049年全面建成世界一流军队。目前初步估计，中国拥有400多枚现役的核弹头，到了2035年可能增加到1500枚左右。而中国陆军现在有97.5万人。军舰数量世界第一，空军全球第三大，所以五角大厦认为，如果解放军实现2027年建军百年奋斗目标，将具备足够能力的武力统一台湾，所以台湾的防御真的非常重要。把时间交还给主播。